大家好，我叫 AB， 今天要来试用这款泥泡革命美颜泥。那首先呢，我先把这个起泡网沾湿，沾湿了之后再倒一点点，也不需要太多，很稍微倒出一点点就可以挤出非常多的泡泡。有这个起泡网非常好用，就是泡泡都可以，只要一点点泡泡就可以非常的多。那我先把它到清洁的部分加以按摩，因为它含有天然的摩洛哥矿物成分，所以可以洗净肌肤的脏污，吸附脏污。那在鼻头的地方可以加以按摩，然后还有两颊，那它可以消除鼻头粉刺。那现在我来冲水给大家看，那现在我这样都冲干净了之后，就会发现皮肤非常的保湿，而且洗后不紧绷。